Hello， 大家，今天是一期小型犬不洗澡，每日睡前怎么保证干净？这个是我们每天晚上用到的清洁工具和清洁用品。先给一月把衣服脱，第二步我们就是会用泪痕湿巾再擦一下，刷牙就直接这样子给它掰开。后牙特别容易有牙结石，然后再刷前面。刷完牙之后会用这个口喷，后牙一定要喷上一喷。像腿毛如果有脏的话，我就会用这个布打湿，然后给它的腿毛擦一擦，这样腿毛一起带过。这个布吸水很强，而且擦得很干净，不会把腿毛擦得湿湿的。然后用这个脚垫护理乳给它涂一下脚趾。然后就是用这个护毛香水身上，这个喷雾超级细，再喷在针梳上，非常的滑亮。这个喷雾香味非常好闻，它是一股少女香的味道。我就喷了一点点，颈梳上面喷一点，看这效果，毛亮亮的、滑滑的、顺顺的。用离子水打湿这个纱布。因为小公狗也是会有生理期，会有黄色的分泌物，用离子水喷一下纱布清理干净。然后就是这个礼帽带和防溢乳胶，这个就是贴在礼帽带上面，对，这样穿上去，把毛再梳顺，真的很喜欢给它梳毛，顺顺的好看。然后会用这个泪痕粉这样子沾一点，它的眼周这样子扫一下。然后现在就是一枚很干净的小狗啦，香香的。然后就是我们念念啦，把这个摘掉，因为它平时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我是把它的头发给扎起来，我怕它玩这个夹子。然后它平时白天的时候就是用这个夹子。对，你的衣幼犬用也完全不刺激鼻子。最近它换季有点干，所以用这个护毛精油。脖子打结用针梳梳一下，这个湿巾再擦一擦，清理隐私部位。泪痕粉扫眼周，趴下，趴下，哎，对，把它趴下，对，然后让它这样躺在这里，就会松一下。皮肤护理喷雾，一点点小黑耳。好，我们念念就是这样啦。睡前打理结束。